各位观众好，欢迎大家来到仔仔的生活频道。那现在看到我个人非常推荐的，最近刚买的森宝的电冰箱。那相信很多网友都跟我一样是租屋主，对冰箱有一定的需求，但是很多租屋主啊，只能使用房东个人所提供的一些小型单门极简的电冰箱。但这种电冰箱我使用下来长期的使用心得就是有非常大的缺点。第一个是冰的东西很少，第二个是它的耗电量极高，第三个是它通常是老旧的机型，所以它的压缩机非常的大，耗电量也很大。那在租几年下来之后，我就决定购买一个新的电冰箱。那为什么要买相对变到量体这么大的冰箱呢？很简单，因为其实老旧的或者是小型的小家电电冰箱单门的话呢，它其实没有特别的省电，因为你每次一打开的时候，它的不管是冷冻以及冷藏库的温度便会一次的泄露出来，那导致它每次压缩机要重打的时候，就要重新恢复它冷冻以及冷藏库的温度。那相对来说，这种双门电冰箱的话，它的温度就不会一次泄露出来，你的压缩机也不用那么每次都要重新将两个冷藏以及冷冻库的温度恢复到原本的温度，它只需要恢复单边的温度就好了。所以实际上使用下来，它的耗电量并没有想象中的大，甚至可以更加的省电。那各位看到这的外观，目前看来我个人是还蛮喜欢它外观的，透明铁黑色亮板的钢板不说，它的名牌其实是黑蓝色的，所以其实还蛮有质感的。那我现在先量一下它的体积给大家看。首先可以看到它的高度大概是包含门栓的话，大概是在140到150公分，105公分左右。所以相对来说，它的可以使用的容量其实还蛮大的。当然了，以租的环境来说，有好有坏啊。但是这个高度其实对一般的男性或女性来说，其实是还蛮 OK 的。那宽度可以看到，它的宽度大概就是47公分，非常刚好。那长度的部分量一下，长度的部分是在约也是49公分，还蛮刚好的。所以其实它虽然近乎120公升，但是它的长跟宽并不会像一般的小家电为了将容量加大而导致宽度或者是长度迅速的提高，变得根本就不像不适合家庭生活。那它的背后大家也可以稍微看一下。那关于它的数值的部分，可以看到在这个标签上面。好，那我们现在看到正面的部分，来，那我量一下它的内部空间给大家看一下。那通常这种小冰箱啊，大家一般在使用小冰箱最大的困惑就是它内部的体积实在是太小了，导致我们要冰很多饮料啊、凉水什么的都非常的难使用。那这个冰箱的优点就是，来，我让大家看一下它的环境。来，它的隔板不说啊，是强化玻璃板。换第二个。来，各位可以看到，这是一般在使用的保特瓶2000cc 的。来，它优点就是，即便你在放2000cc 之后，你还是有一层玻璃板的空间。来，可以看啊，我觉得它应该是有设计过，刚好可以让你放进去，上层再放置一层。那这一台冰箱的高度是105公分嘛？一般大家在买85公分左右的小冰箱，就会发现它的刚好上面被吃掉之后，当你放一瓶水之后，上面的空间就很难再做分隔使用，所以这个空间相对来说是 OK 的。那我们看到侧边的部分当然就比较一般啦，它就有3层可以做使用。不过其实我是推荐它，我是觉得它应该有偷料，这边还少一个层架，
不过毕竟是小冰箱，这无可厚非。但是基本上以它的空间来说，使用环境已经相当的 OK 了。那一样可以看到一个2000cc 矿泉水瓶的放置环境 ，OK。那宽度大概是这样子。那数据拍的当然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空间啊。来，以我放进来的时候，它的高度、内部空间至少还有内部空间有45到46公分左右，所以说是相当的大。而侧边单层第一层的空间约莫在34。那即便你放了一层空间之后，你第二层的高度依旧有到29、30公分左右。所以说，以小冰箱来说，它的体积真的是算是设计的还蛮充足的，那另外大家很好奇啊，这种小冰箱一般会有所谓的卡霜的问题。那可以看到它的卡霜部分主要是在后面，那也因为其实它后面就是买那一种热交换冷凝管啊，所以说主要就是在后面会有卡霜的问题。不过这还算好处理，因为基本上非自动除霜的冰箱都遇到，但这种相对集中在这里反而是好处理的。那可以看到这里有个小孔，那就是这个冰箱在做手动除霜时候的排水孔。刚刚开到后面的时候，也有看到它有一个小小的塑胶集水盆，所以这以除霜来说是相对 OK， 算是有设计的，不是让消费者手忙脚乱来使用的，算是还不错。另外来看一下这个这个所谓的蔬果室的空间，大概是18.5公分左右，18.5公分左右。那宽度的部分呢？大家可以看到，大概是在38公分左右，38公分左右。来，那我们现在看一下这类小冰箱通常会遇到比较惨的位置，那就是它的冷冻室的部分。那我先量给大家看，首先冷冻室部分的深度大概在可以冰到的位置是31公分左右，31公分左右。那宽度呢？宽度约莫是在35公分左右，35公分左右。那高度，抱歉，等我一下。高度则是在19.5公分，19.5公分左右。那其实缩小，但是缩小归小，但是说大的话，它其实在这种小冰箱来说，已经算是非常大的。抱歉，顺便来推荐大家一下这个冷冻制冰盒。那制冰盒的部分啊，大家会有需求化的人都知道，它原厂配的是这种非常小的制冰盒。那这个当然甚至跟我的拇指一样大而已，所以这个还是不要使用。那很多人会买这种单层式的制冰盒，但是这种制冰盒就遇到，当你在使用的时候根本就难以使用。假设我现在要使用的话，那我必须要将它弹出来，那我要怎么拿里面的冰块呢？当我侧边一拿的时候，哇，冰块又掉出来了。所以我强烈推荐大家买这种制冰盒的时候，一定要买这种有接冰盒的位置的配件才行。这样当你要使用的时候，你只需要像我现在要使用的时候，我只需要将它倒过来，稍微扭一下，我不用担心这些冰块到处乱跑，而且我要拿的时候也非常的方便，好，那我为什么当初要选择这一台电冰箱呢？明明市场上有三洋啊、歌林啊、森宝这么多冰箱可以做选择，但我选择这一台的原因，首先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的能耗表，一级能耗118公升，能源因数值是9.2公升。如果有对这种小冰箱有稍微寻找过的话，就知道这个9.2以小冰箱来说算是非常非常高的。一般的能耗因数大概是6到7左右，但在电冰箱可以做到9.2。那其实我更在意的是它的耗电数，180度。很多极简小冰箱的能耗大概是160多度，但那大概是50多公升或者是80-90公升的，但这一台居然可以做到
快120公升的情况下，仍然只需要耗电180度，算是相当的省电。那这是说明书背后的，来可以看到它的冷冻室的容积容量约27，那冷藏室大概是91。那可以看到冷冻室的性能依旧有4星的水准哦，依旧有4星的水准。那其实啊，懂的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在最神奇的是它的消耗电量，每个月大概竟然只有15 kWh，基本上就是跟很多90多公升的冰箱是一模一样的。那一般来说比较省电的电冰箱，8、90公升的单门啊，或是双门，它其实一般来说我看到市面上最低的也是只有到14而已，通常也是15。但这一台呢，在做到大概120公升的情况下，仍然可以跟他们有一样的耗电量，所以说算是还不错的。那通常买这种冰箱的啊，最担心的就是它的长宽高问题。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的生活空间租屋处也非常的小，所以说啊，在房东原本设定好，大概一般来说，小冰箱大概就是宽度47到48公分左右。那这台冰箱也是做到一样的宽度。那在深度来说，它依旧只有不到50公分的深度，也就是前后的位置。那很多啊，这种小冰箱为了加大容量，它就加大了它前后的位置，但是就变成你的租屋处的走道根本就没办法应付，所以它在做到120公升的容积的情况下，依旧可以保有相当小的宽跟深，所以说算是对租主以及小家庭来说非常方便使用的一个空间，你要塞哪里都可以。那高度来说啊，一般双门小冰箱大概会是85公分，但这一台做到105公升，所以太高了15公分。但这15公分其实对于你的使用空间来说，以我身高来说，其实相当要拿手也是可以的。但很多人就会想到第二个问题，对租主来说，还有一个就是它的重量，搬运上会不会非常难搬运？但这也是神奇的地方，它就好像是拉皮一样，它的重量，看到也只有26公斤，基本上就跟一般的90公升左右的双门甚至单门冰箱的重量，基本上就是一样的。那可以看，然后我其实还有注意到，很多的双门小冰箱，其实它的电动机耗电功率的部分，很多都是70、80，耗电量很大，所以导致它的发电背后的压缩机声音很大。但这一台的耗电功率38公升，算38瓦，算是我目前市面上第一次见到的，应该相信是新型的压缩机，所以导致它的我最喜欢的部分，也是这次会推荐给网友部分，就是它的，有听到吗？我刚才打开了它的冷藏室以及冷冻室钥匙的门之后，它的声音也很小。那很多市面上的80瓦或者是90瓦的小冰箱，它的压缩机在使用制冰的时候，通常网友在下方会有很多的回馈，就是它的噪音，压缩机的低频噪音非常的恼人。但这一台至少在我使用的这1个月的时间内，它的压缩机声音基本上几乎是无感的。